他的部分。Sorry cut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妈登贝吊扇小教室，我是以棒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很开心的请到我们飞行教官 Rex 来到我们现场，帮大家 Q&A 一些我们常见的问题啊。我们的飞行教官想请问一点，就是我们经常服务于第一线嘛，那我们最常发现的一些售后问题会是哪一些呢？其实主要就是异音的产生。那异音就是比较难去确认说它是从哪边发出来的。那我们可以做哪一些事情，然后预防这些状况的产生呢？通常就是说，我们结构上面螺丝该锁紧就锁紧，还有就是说我们的吊架上面那个吊球，就是它里面有个卡榫，然后卡槽一定要完整把它给确实的扣住，这样。不卡榫或不锁紧，它会怎样？它就会摇晃，摇晃就会有异音的产生。所以这边的重点是该锁紧就要锁紧，因为螺丝它锁紧之后才不会摇晃，不会摇晃就不会异音的产生，是这样子吗？没错。那除此之外，我们想知道，除了我们这些可以排除的，那有没有一些比较特殊的案例？我们找了很久，结果后来发现说，原来是因为这些因素而产生的呢？有，就是我们装冷气的时候，装冷气跟吊扇的搭配其实也是一个需要注意的地方。我们冷气出风的话，它会比较强。一般来说的话，我们会建议叶片的尾端到离冷气的出风口距离最少要60公分，这样避免冷气直吹吊扇，吊扇摇晃产生异音。所以我们冷气就是跟吊扇的尾巴至少还抓个60公分的距离嘛。那我冷气直吹吊扇本体跟它吹上方或吹它下方，哪一个效果会比较好？那差异性又在哪里？吹下方的效果会比较好，因为吊扇直吹冷气的风，然后透过吊扇的旋转，把冷气的那个风带到所有的空间里面，这样让空间有个空气的循环对流，这样。所以我们知道，就是冷气的出风口，这个出风口我们调了它在吊扇的下方，那可以让整体的循环更好，那也比较不会有一些异音的产生，是这样子吗？没错。好的，那非常感谢 Rex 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分享。我们这一集的部分呢就到这边了。如果有更多吊扇的问题呢，别忘了在下方的留言告诉我们。同时喜欢我们的话，别忘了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我们妈登妹小教室，下次见，拜啦。